20年的整个发展的实践中，我们用实际行动给大家证明了我们没有因为工业的发展而破坏生态环境，相反，因为我们这里发展的工业，同时我们把周边的环境很好的保护起来了，实现了就是工业的发展和生态的发展是一个统一的这么一个过程。